讲翻一啲咧，就系都几得意嘅一个嘅现象。好多西方嘅媒体咧就觉得拜登似乎礼真啊，虽然话佢口误咧，就话要军事介入台海。如果台海出现有断言措施嘅话，呢、这个改变咗美国嘅一贯嘅所谓嘅模糊策略。好啦，大家又作文啦，咁啊又呢个德国明镜周刊咧就话：哇，如果咁拜登咁讲咧，其实佢真系唔系无意，可能系故意嘅、哦。咁啊作出某种嘅即系试探性啦，起码模糊策略呢样嘢咧可能会有修改啦。呢、这个只不过预告。咁啊，亦都系表达美国重返亚太或者佢哋印太啦吓，呢、这个好强硬啦，几 tough。中国我都唔惊。咁啊，于是乎咧就系、是、其实咧，拜登嘅口误咧。去年都有讲过啦，亦都话讲过美国有义务喺台湾受到袭击嘅时候提供援助，即系军事介入。咁啊，呢个样嘢咧就系、是、用佢个传统嘅智慧啦，就话我唔系用你同中美之间头先阿杰所讲话，我唔系同你呢个中美建交嘅三个文件嘅，因为我哋已经有台湾法，我用我哋自己嘅法律去讲噶嘛，系嘛？因为台湾法嘅话，我哋有义务去支持呢个台湾噶嘛。咁啊，成日讲到出口话。都唔需要讲咩法律啦，总之你一有咩异动嘅话咧，我就会介入。好啦，咁啊，法兰克福日报咧，呢、这个汇报咧，即系呢个嘅西方媒体报纸咧，就开始又喺度猜疑啦。会唔会中国真系搞呢个嘅乌克兰模式咧？咁啊，佢觉得咧就系而家最近咧呢、这个叫喺啲外岛啊，叫马祖列岛咧，经常见到啲大陆船咧就喺度刮啦刮下，总之系阴阴阳阳。咁佢哋呢个嘅，即系呢个外岛嚟讲吓，即系系台湾喺前边嘅一啲嘅岛屿嘅岛聚。咁最近中国嗰个就当然系金门啦吓。咁佢话会唔会咧呢啲咁嘅地方咧，就系呢啲马祖群岛会唔会咧会被大陆解放军咧嚟占领？采取呢个叫顿涅茨克模式咧，顿涅茨克模式就系俄罗斯一出军队进入呢个乌克兰之后咧。就将呢个顿涅茨克咧，就开始收复啦，开始俾佢哋独立啦，变成俄罗斯嘅一个属下嘅一个嘅领土咁上下啦，即系会唔会做呢啲嘢咧？咁啊，猜测呢啲外岛呢个所谓马祖啦，呢个澎湖啦，或者系呢个嘅金门啦，等等啲地方。会唔会真系足够足够俾解放军食晒咧？呢、这个系好似俄罗斯个模式，系去蚕食乌克兰嘅领土咧。首先第一样嘢，台湾系中国嘅领土部分。第二样嘢话，好深信解放军如果系要收复台湾呢个地方，实施中国嘅主权嘅话咧，首战就即中战，就唔会喺度蚕食。亦都唔系会好似咩顿涅茨克咁啊，开始咩慢慢慢慢咁向你东扩，冇呢回事。所以咧，我哋要想翻一课 lecture 呢班咁嘅所谓嘅西方断股人士。咁啊，呢个从何说起咧？1958年8月23号，如果大家读历史有记忆嘅话咧，就系、是、呢个系。金门炮战，解放军咧就喺呢个福建省嗰里边咧，大规模用大炮攻击金门。金门系距离大陆相当接近，但系当时有一个嘅发生嘅前奏，就系、是、当时咧正正系美国当时系冇采用模糊策略，佢同蒋介石咧喺韩战之后咧就密针密针。要傾呢個美台聯防，即係話台灣有事嘅話咧，美國必然介入，直情係要簽埋喺個文件裏邊嘅。即係第七艦隊話咧，隨時支援你。咁但係咧，佢又想蒋介石做一件事，喂，你嗰啲外島咧，喂，好鬼近大陸喎，咁啊又遠離你台灣，不如你收縮個防線啦，即係啲咩？金门、马祖啊、澎湖呢啲，你全部喂唔好要，褪翻出嚟。咁啊，蒋介石咧就对美台协防就有兴趣，
但你叫佢从呢啲外岛撤翻晒去台湾咧，就非常之有意义。点讲呢？如果系喺从外边嘅岛聚全部撤翻晒去台湾嘅话咧，一点血脉，一点关联，台湾同大陆嘅大陆咧，同大陆同台湾都会断绝。变咗系美国其实想制造一中一台，或者甚至乎永远令台湾变成独立国家嘅一个企图。咁即系话咧，会令台湾再唔系叫中华民国，再同中国再冇关联。呢个系美国嘅意图。所以蒋介石咧就慢慢同佢西游。啊，总之咧就唔系好愿意。而毛泽东亦都趁住1958年当时嘅中东局势咧，见到美国。开始即系起印起呢个嘅中地区啦，成个美西方咧有啲叫做照顾不暇，就马上发动呢一场嘅金门炮战，就系试探下你美国你而家嚟有乜嘢作为先。嗱，根据如果系台美嘅联防嘅话，真系当时咧系要派呢个嘅第七舰队啦，就去迟缓呢个嘅。台湾啦，要做好多嘢。咁呢一样嘢咧，就会令到咧，美国警惕到咧，就话，哇！呢次咁嘅金门炮战会真系将美国拖咗落一场大战里边。如果真系解放军真系要同台湾打嘅话，咁就话变咗要直接参战嘅话，咁啊呢个美国嘅利益咧，计起数上嚟咧，就唔系好掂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就杜勒斯咧就系当时嘅国务卿咧，同埋阿森豪威尔咧就可以制定一个叫让敌人去猜嘅策略。咩叫让敌人去猜呢？就系话战略模糊。嗱，就系呢场仗，1958年金门炮战打完就知啦。啊，开炮焚紧呢个台湾嘅金门嘅防御系统啦。美国点啊？咁啊，真系要拖过去啦吓。咁当然啦，喺过程里边咧。解放军嘅炮咧都冇刻意打中你呢个美国嘅舰队，净系打台湾嘅舰队，炮净系对住台湾。咁啊，成件事后来打打下咧，就变咗打打停停，停停打打，好似游戏一样。其实咧，就主要嚟讲咧，台湾亦都冇喺蒋介石嘅意志之下咧，亦都冇撤翻嚟呢个本土，即系呢个台湾嘅岛聚里边，依然系有外岛延伸出嚟。所以你今时今日啲所谓嗰啲咁嘅外媒又话，哇，会真系占领咗呢一个嘅马祖岛啊，占领咗呢啲咩会唔会金门啊啲？即系你似乎好似系唔系好知道嗰、那个中国嗰个政策同埋嗰个过往嗰、那个对于一中啊嗰、那个微妙嗰个关系。当然啦，亦都即系唔排除，其实你都知嘅呢个真相。只不过咧又系做啲咁嘅信息战咧出嚟咧，搣下搣下咁啊。有战即系话，哎，解放军会唔会真系啊？你咁威，不如咧占领咗外岛先啦，试一试手先啦。咁呢啲咁嘅嘢，所谓有战啦，即系但系成件事咧，好肯定，即系我好肯定咁样猜想。如果系要动用军队去进行军事行动，对台湾嘅领土有任何嘅进一步嘅举措嘅话，一定是整个台湾包括台湾本土。到时你而家口讲又跟住褪返话我其实唔系模糊策略，其实我又系模糊策略嘅时候。你美国点搞呢？当然呢一步呢就唔希望见到，亦都系未有迹象推测到呢样嘢会发生。不过就话俾大家知呢，就唔会有顿灭此刻呢样嘢，啲嘢想当然呢想多咗喺度指指点点。呢啲好无谓嘅一个猜想，所以咧每日咧新闻咧系要睇，不过最紧要你有正确。我再讲，有三个观点：正确嘅历史观、正确嘅世界观、正确嘅中国观。唔系啊，你跟住啲新闻飞来飞去，飞来飞去。咁其实我讲呢条新闻话俾大家知，唔系想介绍啲咁嘅西方嘅评论话会有呢个叫顿涅茨克化嘅呢个举动，而系借呢个话嚟话俾你知。历史观喺边度？金门炮战就话俾大家知，我哋嘅历史观，台湾同中国仲有血脉相连。当时蒋介石点做都好，佢系极力抗拒美国想孤立台湾，变成为一个远离中国嘅一个企图。呢个就系历史观。
中国统一，中国的民族的统一，中国民族的相连，由毛泽东到蒋介石这一辈人都很坚定，今时今日搞出个台独出来，我们应该怎样去梳理他，怎样去跟他有一个很清晰的一个分析呢？这个就需要我们要建立到我们的历史睇法。咁啊，好啦，又讲到台湾啦，台湾就即、是、系叫做都几威水啦。咁啊，有好多嘅成就啊，呢、这个成就之一咧就系、是、话，台湾系芯片咧系供应咗全球咧系首屈一指，即系相当之重嘅一个比例。咁但系咧就喺呢、这个美国推行呢个印太框架。这个印太经济框架的蓝图里面呢有13个国家，不过呢就没有包括台湾，当然啦，如果你搞了台湾进去的话呢，台湾的国家问题啦，你整个框架里面又没有遇中国啦，哇，你很大挑战性的嘛。所以呢应该呢就从分析来讲呢，这位就是沙利文啦，就讲了说喂这个亚太这个印太的经济框架呢就是没有遇到台湾的。咁啊当然啦，台湾就好感到遗憾啦，为什么没有我地份嘅呢？ 13 个国家印太框架。我台湾当自己是国家嘅，即係基本上佢嘅态度。不过呢由美国都比较清晰，暂时唔好行呢步住先啊，要咩大佬你试探緊㗎嘛，你盲中中一腿落去嘅话。已经搞到又要出豺狼啊，又要出猎枪啊！咁你知道真系，如果再走多一步嘅话，擦枪就唔系走货，擦枪系走导弹，擦枪可能走核战，点算呢？所以13个国家里面系美国啊、澳洲啦、纽西兰啦、印度、日本、韩国、印尼、文莱、马来西亚、菲律宾、新加坡、泰国同埋越南，就系冇台湾份。咁啊，但系苏利文啦。呢位苏利文啦，就是美国白宫国家安全顾问，他讲话台湾不会在名单之内，我们正是寻求在高科技和这个芯片的合作，深化我们跟台湾的经济伙伴关系，我们会首先以双边关系追求这个目标，即是说呢暂时不要住，可能迟下适当时候呢加埋你下去。那么印太的这个的经济框架呢，其实就是一个的政治的一个的设计啦，咁亦都因为有政治考虑，有外交考虑，所以就系都几矛盾。咁但系从呢个嘅业内人士嚟讲咧，话台湾系台湾好掂噶喎。如果你嗰个印太框架，你要即系孤立中国喺呢个嘅经济啊或者科技方面咧，如果你唔掹埋台湾咧，咁啊好难成事，因为台湾佢有好多间嘅半导体嘅公司都系有领导地位嘅。咁你如果唔加埋呢落去嘅话呢，好似即係打麻雀呢争隻脚喎。咁系唔系冇咗台湾就真系唔得呢？咁基本上成个印太嘅呢、这个基本上嗰个经济框架呢都系预咗佢唔得㗎啦，因为佢系冇呢个嘅经济逻辑㗎嘛。咁都系拼凑出嚟。最主要呢其实佢个举措呢我諗沙利文设计㗎啦，我当下即系佢都应该出唔少力諗呢条咁嘅桥。其实主要就是做一个声势，就造成呢就是好多的亚太国家呢都加入了美国这个圈子。造成这个势的话呢，就是旨在呢向中国示威。咁就是话佢逐个嚟啦，咁就是如果有什么问题啊，即是发生的你可以叫退一步我阔天空嘛。你摆咗台湾，人哋系13个国家，你变咗第14个嗰个台湾地区，你唔系用中华台湾嘅名义入去嘅话，你用咩呢？用台湾嘅话，咁你真系承认佢系国家啦，承认国家即系触及到佢主权啦。呢、这个符合到系解放军进行断言措施嘅一个标准咯。到时你美国咪预埋第七舰队、第九舰队、第十舰队、11舰队都过埋嚟咧？咪大家打翻一场真係叫做咩豺狼与猎枪呢个咁嘅上金岭故事呢？呢啲呢中国人讲咗话说到就会做到。而家你喺度切香肠或者喺度试探，
其实就你做你的，就我做我的，你继续可以在这里搞很多的叫做门面东西啦，或者边皮东西啦，每天就是、可能是消耗了中国不少的外交资源啦，或者是的、很多的精力啦，同一时间美国都是。咁啊，喺台湾究竟会唔会变成呢个印太经济框架嚟讲咧？而家咧就成为一个焦点。咁啊，台湾对此就比较系苦恼啦，即系话咧，其实台湾好短视啫嘛。佢要求呢样嘢就系马上有转有选票啊，有人气啊，同埋呢个民进党可以威威水水咧，咁啊顺势咧系做佢哋嘅政治工程。咁而家咧冇得威啦，咁啊话咗系唔如理，咁啊你叫佢点样搞咧？所以呢今次我哋要睇睇亦都讲返一个重要嘅发展，就话呢如果中国真係要进行断然措施嘅话呢，係唔会有乌克兰模式，我哋唔会蚕食。根据国家提出好多嘅唔同嘅諗法呢，都系首战即终战。呢一样嘢几时可以发生呢，就係在乎台独系咪真係成事。美国是不是真的吹捧到民进党可以够胆踩晒中国的红线，要变成不是台湾省，变成是叫台湾国。假如是有今天的话，有这一天的话，真的我们不想见到的东西都可能会出现。到时美国现在他已经是开始试探着放弃这个所谓叫做模糊策略。他的军事介入有多深呢？是不是好像1958年8月23号呢，第七舰队呢，跟着是护航这个台湾，护航台湾的船舰这个支援，是不是做这些东西，还是直接参战呢？这个呢就都挺令大家的忧心。